聊后来讨论这个话题呢，就是这个立委呢邱毅呢，他是最近又这个把这个事情拿出来，就又爆一次啊。他说这民进党主席呢蔡英文呢、啊，就是呢之前在担任副阁揆的时候推动所谓的生技新药产业发展条例，但是他卸任之后呢，就马上呢担任这个投资生技公司来担任董事长，这根本就是自肥。我们先来看这个报道。因为脚伤太久没爆料，立委邱毅准备了好一阵子，这回锁定民进党主席蔡英文，一边推动立法，一边筹设宇昌生技跟台贸创投，而卸任之后马上转任这两家公司的董事长，享受法条例上面的投资抵减跟租税优惠跟各种补贴，叫不叫自肥？邱毅指控蔡英文担任副阁揆期间推动生技发展条例，卸任后马上出任宇昌和台贸两家生技产业董事长，享受法案带来的优惠。出任民进党主席后，蔡英文将两家公司股份卖给润泰集团的尹衍梁，怀疑过程不单纯，把台贸跟宇昌生技的股权转移给尹衍梁，转移的时候一股才11块，现在台贸转名为中裕制药，在新贵的股价已经是26、27块，蔡英文为什么要利益输送给尹衍梁？总是想试点别的，看看我可不可以跟我爸一样做一样的事情，不过当然他比我成功很多了。蔡英文当年转进生技圈，和何大一合作开发新药，一度相当轰动，虽然不到两年又回到政治界，这段短暂的经历却也为他埋下遭指控的伏笔。面对邱立爆料自肥，蔡正营表示将收集资料说明。中天新闻李文斌、黄顺阳台北采访报道。好，其实我们看到，其实邱毅呢，他刚刚讲到这个条例啊，这个法案呢，最主要的就是这一条。我们来看到，我们整理一下，其实他说的就是《生技新药的产业发展条例》第10条，就是说呢，就当时呢，这个法案呢，就是说，这个新创之生技新药公司呢，主要技术提供者为政府研究机构的研究人员的时候，这研究人员经其任职机构同意的话，得持有呢创立的时候11%这样的股权，而且重点是啊，可以担任创办人、董事或是科技咨询委员，而且不受就是公务员服务法第13条之限制。而这个公务员服务法第13条是什么样的规定？我们来看一下。其实呢，这是规定了，当然就是一个这个利益回避啦。这公务员呢不得经营商业或是投机事业啊。而且呢，我们来看到这包括了这公务员呢，非依法不得兼公营事业机关或这个或公司代表、官股之董事或是监察人啊，或是呢这个当然违反了包括第一项、第二项还有第3项啊。刚刚来看到这规定的话，应先予撤职。这个当然就是这样的邱毅呢，今天来讲出来，非常他觉得呢这是非常不合理、有自肥的地方。好，不过整个案情为什么会这个弄到自肥，或者说整个案件大概是怎么样？我们先请教一下，这个光晴，大概整个案情呢，其实这个之前其实就已经有讨论过，当时嘛，现在又拿出来再讲，我们是不是再重新来回顾？其实不能讳言，包括国家、包括民间哦，他们大力推动这个生技产业，这是一个尖端，而且是非常时髦的一个产业哈、那问题是出在是说由谁来做？结果呢？有一个时机点的一个敏感哈，所以现在有人疯就说，现在这个所谓的宇昌生技这个案子，会不会是变成民进党他们政府在卸任之前的另外一个达政案跟华阳史威林案？有人在质疑这个部分。第一个，从时机点来看的话，这个所谓的这个发展条例哈，它是在蔡英文任副院长卸任之后的2个月。就是同一年96年的7月，它是公布实施的，所以刚刚邱毅质疑说，你推动的过程当中，你有没有预好，是不是铺了前路哈？那第二个就是说，为什么是由这个蔡英文做这个所谓他们成立的公司的两家的这个董事长哈？那在这个最早的有那个宇昌，另外一个台贸哈，台贸里面有那个杰森，那个蔡杰森就是蔡英文爸爸的那个名，蔡杰森的那个杰森生技公司，他在里面有股份的，有持股。那为什么在没有多久以后？转给了这个尹衍，就是蔡家退出，然后转给了这个尹衍梁哈、那尹衍梁他们后来另外改名叫做这个中裕的这个新药哈、那第三个就是说，他们想发展的这个生技产业，到底是过时的，是有前瞻性的，还是说它根本就是不值得开发的？结果就专业人士，我用间接采访了一些人哦，他们说这个产业哈、他们所发展的这个新药哈。还一些生技产品，他们那个是落后10年的技术，所以他们刚端出这个何大一来做背书，何大一在那个新闻报道上面也痛骂说这个是没有前瞻性的啊、第四个就是说，他们要在2010年就有个实现，就要发展一个新的一个产品，到现在没有推出哈、那最后我要讲就是说，那蔡英文他为什么在这个
里面他扮演一个角色，因为那时候非常错愕的，你卸任的副院长，你马上就是一个登了很大的一个新闻，说你要去做这个生技业的一个董事长。那为什么后来变成营业洋这边在出手哈？那所以我觉得这个点点滴滴都是一个问题哈。那再加上说，当时连绿营人士，其实绿营人士在专业人士，尤其大佬级的人士，他们也希望推动相关的这些所谓的产业，结果后来发现说他们不敢背书，其实中间很复杂。我讲一个是很复杂一个地方，是连我们都不懂，外行人不懂的，就是他们那个新药的产品，比如说他们有个代号，就后来转给了这个公司一手了，这个股份有一些变动的时候，转给这个中裕新药，他们连那个药的代号都改掉了。这个东西就是不解，为什么你要改头换面？那到现在为止，可以告诉我们说，到底有什么前瞻性？那最重要的就是说，政府有出资，因为这个。国家发展基金，我引述邱毅的这个数字哈，他说这个台茂创投跟宇昌生技两个是共同由国家发展基金投资超过10亿元，因为我记得过去的报道是说占40%，所以不可谓不大，这个比例很大。你今天拿了政府的钱，而且你不受监督，而且在公务人员这个服务法里面啊，你变成特许的，对，你不受这个监督，那现在到底发展成什么样子？为什么易手？我觉得这中间充满了这个疑问。好，不过我们先来看到哈，就是。看到现在其实在民进党的最新回应啊，就是由陈其迈回应啊，他还说抹黑战又来了，而且他也这个做一个解释啊，他最主要呢，他讲到陈其迈讲说，其实这个生技新药产业发展条例是当时立法院长王金平还有立委钟荣吉在2007年呢才这领衔提案的、啊、就包括了这个现任的国民党副主席洪秀柱还有蒋孝严等立委联署通过，所以呢这并不是这个蔡英文呢他一个人的一个这个包括一个责任还是什么，或是这个刘永乐，你怎么看呢这件事情？对啊，所以我就是要讲这一点。蔡英文自毁的话，谁让他自毁？这个条例怎么通过的？达政案那时候要垄断国外的军售啊，比如说军售通过达政案，然后中间要 A commission， 通不过，对，邱毅要找吴乃仁当董事长。设立了一个最后国民党立委群起攻之，最后垮了，根本没有办法成立。大家都是内行人嘛，你这个公司有没有问题，会不会自毁，要肥谁都知道。那这个案子是谁？是王金平提出来的领衔提案，王金平今天才出道。王金平，我跟你讲，社会历练没有一个比王金平强的。不是，我补充一下，王金平他们立法委员从卸任到卸任，他们自己有一个发展生技的相关，而且是两岸拓展的，所以他们也想投入这个产业。对，所以当初就认为说，因为陈水扁那时候就算是陈水扁指示好了，你指示的结果，陈水扁就算有私心，这个私心以后能不能掌控？是国民党没有能力掌控吗？即使他的那个钱进去了。你们还有执政3年多了，快4年了。你这笔你行政院这个发展基金会的钱，你不能把它凑回来吗？那你现在邱有一个问题，就是说你要打人家弊案了，你要打到罩门，你不要打到最后是今天大家第一个问题是说，为什么是3年多以前的事情，你现在拿出来打？当时报纸报得很大啊，蔡英文卸任行政院副院长，出任生技公司的董事长，报纸登很多，而且政府基金有出钱出了11亿多，报纸都有写，还有中央研究院的院长都在里面，都是一些大咖在里面，大家都觉得啊，好像没什么问题。好了，现在选举到了，问题冒出来了，跟当初有什么不一样？那你现在说蔡英文？因为蔡英文那时候行政院副院长下来，就是说你不能当董事长，但是你法条让他可以当董事长。好，那你现在他当民进党党主席，那时候蔡英文就准备当民进党党主席，准备选总统吗？不见得。那他当了民进党党主席以后呢，他把他的股票把它卖掉嘛，卖11块多。那你邱毅又讲，现在股票26、27块。那这个前途那么看好，可以减税，可以免税的话，我蔡英文，我股票为什么要转给叶良？我卖11块是卖早还卖晚？陈文雄做股票很清楚啊，可以依据可以卖26、27块的股票，我为什么要11块卖掉？我董事长辞掉就好，反正我是法人代表，我的股票转到我弟弟妹妹手上，让他们去卖，翻一倍去赚就好了嘛。所以没有打到痛处嘛。我跟你讲这个案子依我的研判是根本没有用，
根本不是弊案，不可能是什么限票案。以邱毅打这个案子的说法，真有弊案他会去告的，去检察官那边告，会发动刑事侦查。他现在找出来找记者来讲，说这个自肥是什么，是道德层次的问题，没有违法层次的问题嘛。你邱毅弄了半天到现在为止找不出蔡英文真的违法乱纪在哪里，只说他自肥。你行政院你通过这个生计发展条例啊，你这个有减税，你说又是税务的优待，你自己又成立公司来投资，那蔡英文讲说我是救火队，我配合国家，我们出钱来提倡是生技科技，有什么不对？是，这个本来就没什么不对啊。你今天假如他有违法，以邱毅的做法，是早跑去告了了。不过老师在这个道德上面呢，是不是？对，其实法条上我也觉得没有问题啊。这个生技条例是该通过，当时的民间学界跟政府大概都一致，希望这个条例通过，顶多是说。有些人利用这个条例图自己的利益，就顺水推舟，有点像高铁。高铁如果大家记得很对的话，他明明是希望国家不出钱，老百姓民间出钱营运完了还给国家的 BOT， 最后绝大多数的钱国家出。其实最后呢，民间出钱的人其实都没有真正出钱，都是先赚了钱才来出钱，这就是高铁，这就是利用国家的资源赚自己的钱。要这样说，其实这个公司也有点类似这个样，我觉得了啊，有一点点，虽然那个赚钱是在比较中后期的事情，可是有点是类似这样子的状况，就是说，它其实条例既没有违反，因为刚才你念的第十条，它其实针对技术人员而言啊，希望技术人员来转任不受到工人服务法的限制，这本来嘛，生技新药这个领域本来就是有些技术人是有限的，你如果限制住的话，他很多研究人员过不来，最主要是中央研究院了，这些单位的。可是现在问题就是两个问题啊，就是说怎么利用，我觉得当然是一个道德问题，也就是一个政治的，蔡英文也许可以开诚布公大家说明一下，第一个，当时为什么国家非要出那笔钱不可，这个明明是已经是奖励投资的了，投资的钱可以退减税，还有蛮多人要投资，虽然之前何大一为了这家公司认为说赚钱几率不大，劝阻一些投资人不要投资，可这家显然因为有一些后盾，所以可能是有钱，为什么国家非投，而且他国家投资的钱主要是花在一个空的，不是空的，不能讲空，这话不对，落后的应该一个叫做非常新的技术上面，它的现金是花在买一个技术，也就是一个艾滋病的新药的一个专利，一个技术它把它买过来，是用国家的钱，然后台湾的投资者的钱是实实在在的，大家都留在这个投资人的这个运用上面，你就可以知道其实真正的是整个过程中间民间这些厂商，包括蔡英文自己啊，他自己要稍微说明一下，而且他是在贬卸任前一个月去申请说我这家公司要适用这个条例，这个时间点实在太，如果他稍微晚一个月也许大家就没话讲，这是你国民党同意的我适用这个条例，王金平呢，不是王金平，不是王金平，是通过法律，不是申请适不适用，因为公司你究竟合不合乎这个条件，你要经过主管机关核准嘛，那他就在贬潮最后一个月内，就是四月啊，所以这时间点是2008年的四月份申请说我要用这个就通过了，是，所以这个都是让人觉得有一点道德上政治上要说清楚的，是，也就是说是不是有利用这么国家的一个推动一个产业，然后呢你自己又身为原来推动这个产业的主要推手之一吧，也不要说它是全部，那来利用这个，然后最后到了民间以后你就利用这个条例来做自己有利益的事情，所以没有什么违法的违，我不认为有什么弊案。道德上面，道德上、政治上，政治上我不认为有什么弊案。可是，你政治上你要稍微说明一下，你是不是利用国家的钱在谋自己的利益。好，我们来看了这个得到最新消息，这在高雄市凤山有一间的这回收厂内发现有两颗未爆弹，而警方已经呢这个封锁了现场，等待军方防爆小组到场来拆解了。这也请您呢随时锁定我们中天新闻，待会也会有相关的报道。我们先进一段广告。